3:55，星星村。冰室，喂，冰室。冰室先生怎么跑来星星村？这又是别的线了吗？孤魂野鬼吗？啊，这里，这是什么？谁？等一下，冰室先生怎么突然乱跑？跑到一个过关条件抵达墓地？什么？所以现在是发生什么事了？还不能记录哎，这是一头雾水。谁？只能暂缓片刻，是吗？不见了，那是掉到地图外面去吗？悬崖吗？真是危险，不能记录，也只能下去了，那就下去吧，下去。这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地方？而且冰室先生走好慢了。不要打我！又不能记录。等一下，那到底要怎么弄？要到达墓地，所以就先不要理他们就好了。OK。先去墓地，这里吧，这里就是墓园吧。这里有什么吗？那些东西是这个地方的村民吗？不能记录，很麻烦耶。这里，不行，管就毙了你！遇到那一个就不能进去其他地方哦。前一天，局川警察署特务科所以到底发生什么事？真难得呢，你平时都是一副震惊的表情。里面成不得了的状况哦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那个最凶恶的怪异陆续收到目击的情报。那啥，那是你一般人都知道的东西吗？我直到刚才为止，这件事我还以为只不过是个传闻或者是都市传说之类的。外貌是高大的女性，戴着白色的帽子，穿着洋装，高大，是八尺大人吗？如何？有没有想起什么？啊，那个我知道哦。
所以是八尺大人吗？哎，真的哎。其实我只有听过一些关于八尺大人的传说，可是实质上是怎么样的一个事情，其实我自己也不了解。八尺大人吗？真意外呢，还以为你一定会了解他。我只是听过传闻而已，没想到真的存在。说的也是呢，那个八尺大人好像是被某个村子封印起来的神明哦。但近几年来，那个封印好像被解开了。从听到传闻得知，似乎是某个人把地藏菩萨给弄坏了。这就是这样被传开的，从此八尺大人的传闻并不断的扩大。就算是神也会作祟吗？似乎是那样子，毕竟做出的事情和其他怪异也没差多少。还有，根据中川先生提供的情报，那家伙就在我们目前正在前往的星星村。这是个好机会，这怎么说，它比至今为止的怪异具体很多呢。所以八尺大人到底会怎么样啊？啊，终于可以记录了。不好意思，我先去上个厕所。还是不能调查？这里吗？他去哪里上厕所？这家伙明都已经在村子的入口附近了，是要自己先去吗？还没好吗，小木？所以呢，自己先去啊？是这个吗？村子边界的道祖神吗？假如那个八尺会随着怪异的动向而被诱导至星星村现身的话，接下来的目的方向就是这里。啊，不是，那就先回去了。啊，下雨了，小雨吗？那一天也是，正好像这样的下雨天，要回忆什么了吗？小木好了没？小木是在哪里？这里吗？不是，不会居居了吧？八尺大人。小木，冰释先生，你叫我是什么快点上去！哎，不见了，跳下去了吗？小木，怎么会？这种愚蠢的，后面。被害死了，从山路中逃脱，会先记录吗？让我记录啦！可恶，无法得知是什么东西，肯定是怪异。不快慎重前进吧。因为被推下来了。等一下。先躲起来，这里吗？不行不行，不能惊动到他们，惊动到他们就 GG 了。所以，慢慢来。啊，这里有东西，拿走。不能过去吗？
可是，从这里走。这里呢？啊，有亮亮、发光的东西，拿走。钥匙，讨厌的气味，工作服，不然垃圾，不要乱翻比较好。腐败的苹果，管理室小屋，这地方超奇怪的。喝到一半的啤酒，现在表示以前还有人住咯。先绕道好了，打开。快走快走，冰室先生，这声音是小木吗？哎，不对，美琴怎么可能在这里？你在这里做什么？冰先生，冰先生，你这蠢蛋，还不赶紧过来这边！哎，八尺大人，没听我说的话吗？我不管了，快走！所以刚刚那才是八尺大人的真身吗？八尺大人吗？那家伙似乎出现在新青村了。听说全村的人都逃出去了。八尺大人是什么？那是在街坊小巷流传的一个都市传说，在某个地区沉传下来的怪异。虽然根据看到的人而模样各有不同，但基本上是女性的姿态。举例来说明的话，这个怪异特征，屋主的上身八尺高，约两公尺又四十公分的身高，而且以年轻男性作为下手目标，这些要点。不只是八尺大人，长得很高的女人也是怪异中的焦点，像是穿着红衣之类的，或是把眼睛整个涂黑之类的，全都是不免令人联想到女性怨念的象征。但是那个八尺大人却不同，不明白究竟是从何种时代就开始的存在。虽然必定是年代久远的怪异，就是，也就是自古就存在的诅咒的神士，神士才没有那么崇高呢。被称作八尺的怪物，是因为人类的恐惧心而被神格化、被制造出来的神，其本质是袭击人类的妖怪。